五谷水队公园景色相当丰富迷人，民众来到这里踏青，除了可以欣赏到美丽的风景，还有非常多的花草树木可以欣赏。而目前正值山樱花盛开，非常的美丽，也欢迎大家前来观看。五谷水队公园园区内早期种植了许多樱花及原生种植物，景色相当丰富迷人。水队里长邱江勇表示，目前公园内正值山樱花盛开，非常美丽，许多民众都会特意前来观赏。山樱花开完的时候，接着我们有种些吉野樱，也接着会开啊。再来，我们还有种一些流苏，哈，原生种的这些树木。所以说啊，陆陆续续我们的公园哈会一些开这些花。里长指出，园内一旁还种植了吉野樱，在气候暖和之后也会陆续开花。另外还有原生种，像是流苏等植物，自然环境非常丰富多元。来这边踏青的话，除了欣赏啊这个景色以外，我们还可以一些花木可以欣赏。里长表示，民众来到这里踏青，除了可以欣赏到美丽的风景之外，也让人赞叹的是，园内还有非常多的花草树木可以欣赏，欢迎大家前来观看。以上新闻，胡宇轩在五股采访报道。